巧克力酱抹上吐司或是挤点美乃滋，小朋友大人都爱吃，但这些常吃的抹酱都含有植物油，里头就有可能致癌物缩水甘油。缩水甘油全名叫做缩水甘油脂肪酸酯，精炼过程只要经过高温200度就会有毒物质产生，长期使用有致癌危险。现在食药署准备拟定草案，对缩水甘油含量进行规范。在国际癌症研究中心把它归列在2A 级的致癌物质，像食用油或是像婴儿配方食品等等，有订定相关的这个限量标准。常见含有缩水甘油的食品，像是糕饼、巧克力、植物奶油抹酱、葵花油及橄榄油。台湾参考欧盟缩水甘油的限量标准，一般食用油脂每公斤含量不可超过1000微克，婴幼儿食品每公斤不可超过500微克。未来如果草案通过，违者最高可以罚300万。如果通过，将会变成全亚洲国家首例。可能会导致癌症。对，那癌症的部位像肝脏啦、胃啦，或者其他的器官，风险都会比较高。缩水甘油致癌已经在动物实验上证明，虽然人体实验还没有充足证据，但已经查出有毒性，当然要提早规范，民众食安才更有保障。记者陈玄白、王浩慈采访报道。